单身猪队友，不是单身猪队友。单身猪队友，不是单身猪队友。现实生活，现实生活我也是单身猪队友。啊，真的假的啦？露露姐，你不是吧？去年七月才被我们发现跟万秀孙张瑞夫偷偷约会再交往，现在就说自己是单身猪队友，没道理热恋期消退的这么快吧？疫情下的盛夏爱情，时时年年带点闷热感。回放去年七月的甜蜜画面，露露跟瑞夫同游淡水，两个人还在街头环抱玩自拍，十指紧扣逛老街，一起分享同一杯饮料。难道过往的甜蜜敌不过才几个月的时间摧残，就此消散吗？时间来到今年三月，师父黄子佼50岁生日宴，当天出席的演艺圈情侣夫妻档都是双双对对一起出席，例如 Selina 跟旧伤小男友，林宥嘉跟丁文琪，李玉清和红师，胡学亮夫妇那对夫妻等等等等。但露露当天不但迟到，也只带着助理现身，对比之下感觉有点孤单。正当我们更认真怀疑露露的感情生活是否生变的同时，还好还好，我们跟着瑞夫下班收工，看着他开车来到南港，熟门熟路的开进这处社区。这里就是露露在去年花了6000万买的新家，而我们等到深夜都没看到瑞夫开车离开，看来两个人的感情只是转成低调，但依旧稳定甜蜜在一起。